就是我工作的时候，就是因为在球赛前就排好工作，所以班表前面就没有班，所以刚好才一直拖到现在才见到夺会。大家那个都是网络谣言，不要乱听信。两句韩语，안녕하세요저는리사입니다첫포켓스입니다반가워요可爱。일단너무보고싶었는데보니까너무기쁘고실제로보니까더예쁘고더귀엽고너무친해지고싶어요哟，真的是太厉害了，真的超级像韩国女团，我真的衷心佩服，希望我有一天也可以成为这样子。谢谢因为刚好就是我工作的时候，就是因为在球赛前就排好工作，所以班表前面就没有班，所以刚好才一直拖到现在才见到夺会。大家那个都是网络谣言，不要乱听信。今天是真的私下跟公开场第一次见到，没错，对，没错，第一次。哦，저도얼른보고싶었는데빨리뭔가못봐가지고아쉬웠는데좋겠어요